国外交部在美国宣布外交抵制北京冬奥后，表明将坚决反制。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昨天在例行记者会上谴责美国的做法严重违背奥林匹克宪章确立的体育运动政治中立原则。中国对美国的表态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美国指责中国对维吾尔人进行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美国方面表示，如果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那么拜登政府将考虑撤离在乌克兰的美国公民。不过，俄方此前已一再否认该国没有这种计划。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12月7日报道，有消息人士表示，这项撤离计划由美国国防部牵头，并正在评估在俄罗斯入侵的情况下，尽快从乌克兰撤离美国公民的方案。伊朗副外长兼伊核问题首席谈判代表巴盖里7日说，伊朗核问题全面协议相关方会谈将于9日在奥地利首都维也纳继续举行。巴盖里当天在接受伊朗国家电视台采访时，希望西方国家也采取实际行动，推动谈判更快地继续进行。美国总统乔拜登与俄罗斯总统普京12月7日周二就乌克兰边境局势举行视频会谈。根据白宫书面声明，拜登与普京长达2小时的会晤结束。会议期间就美俄战略稳定对话、网络攻击问题和伊朗等地区的问题进行了讨论。阿联酋政府7日发布公告称，该国所有政府部门将从明年1月1日起实行4天半工作制，每周休息时间由原来的周五、周六变更为周五下午、周六及周日。欧盟正准备在几周内在阿富汗设立联合外交使团。欧盟委员会发言人纳比拉·马斯拉里宣布，欧盟将继续努力在阿富汗首都喀布尔维持最低限度的存在，同时强调大使馆的开放并不意味着欧盟承认塔利班。记者贾马尔·卡舒吉的一名谋杀嫌疑人在法国被捕。据法国媒体报道，沙特阿拉伯人奥尔奥泰比周二在巴黎戴高乐机场被拘留，他是土耳其通缉的20人之一。一名警察官员在接受路透社采访时表示，奥尔奥泰比于2019年被土耳其签发逮捕令拘留。